就是有空调。热成这样，为啥不开空调啊？开了，开的最热。咱班来了个体寒的新同学，说是怕冷。怕冷也不能让全班跟着遭罪啊！没人管管。没办法，听说他是咱们区出了名的学霸，老师全指望他涨工资呢。关键他还是校长的亲外甥。这同学许过爸爸，有可能跟老师说。谢谢老师。那我开风扇总行吧？哎，别动，他不仅体寒，还对风过敏。老师说了，窗户都不让开。把他拖出去扫厕所。算了，他惹不起啊，还是……对不起，我知道自己的毛病比较大，为了赔罪，我特意给大家准备了礼物。算了，他也不是故意的。我请大家吃火锅，就是故意的。大伙就等着你来救命了，快帮帮忙吧！爸，把上回捐给学校的空调撤了吧，学校不让开。别这样，崔总，有事好商量啊！你们不能这么自私，空调撤了，我冻感冒咋办？兄弟，你也体寒呐？